要起床了啊！这会儿太热了，已经9点钟了。这个衣服也坏了，这个牙是掉的，今天还拉不开了。这会儿比较热了，要把衣服脱了。好了，哎呀，昨天晚上露营的地方就是这个玉米地边上啊，这是在安达市，是一个地级市还是个地级县，我也不清楚。哎呀，这个睡袋，睡觉从来没脱过衣服，感觉在外面睡觉脱衣服的话不方便。还有一个就是冷。该收东西了，又要走了。早上的话应该没啥吃的呀，一会儿去那个里面去看看有没有什么早餐之类的，吃一个的话就要出发了。哇，这帐篷上面全是水珠啊！往下滴水啊！不管它。我的自行车啊，这是在玉米地边上搭的帐篷，对面就是一个小区，也是一个马路边啊，还有路灯什么的。这边有一个小房子。昨天晚上来的时候呢，看了一下，门是锁着的，所以就没进去。现在也不算冷了，就没必要进去住啊。要是冬天的话，这种房子就舒服了，相当完美。昨天也没做饭啊，也不用洗锅，一会儿把帐篷一收，就可以出发了。妞妞又趴到那儿睡觉了，哎，这一天天的，你看看它现在有多大，捡它的时候才一点点，现在都有60斤了。
东西已经收拾完了啊，这会儿呢都绑好了，这个垃圾拿了，放到车上就可以出发了。大庆界，妞妞的拖车也坏了啊，跟两扇破窗户似的，来回摇摆。哎，将就着吧，狗不嫌家贫，你要嫌弃的话，你直接下来跑。大庆界，上了这个桥啊，石油之都，百湖之城，这个坡啊太累了。百湖之城。没进去呢，就看到湖了。这里面应该有鱼，还有好多螃蟹。再往前走的话就是大庆啦，看到房子没有？耶，这是个啥呀？兄弟们，发财了，黄金！哎，装起来，装起来。走，继续往前走啊。马上要进大庆市里面了啊！这儿有刚下了一个高架桥，这边有凉亭啊，可以在这儿歇会儿。大庆呢，说起大庆就要说它是石油之都啊，也是一个油画里的城市，也是一个因油而生的城市，也是石油之都，也是百湖之地。16枝花16城，快到大庆来露营，一会儿进市里面去买点吃的，吃完饭的话就继续往前走了。上河亭，这个地方还是挺漂亮的啊。自行车放这儿，妞妞在那儿呢。看这个地方搭帐篷多舒服，但是今天晚上不在这搭，这会儿还早啊，还没1点钟呢。荷花是看不到了啊，来晚了，全部都已经枯萎了。终于出大庆市中心了，现在这个桥叫萨北桥，一会儿往前走啊，往左边拐吧，应该就上国道了啊。在这儿休息一会儿，看到没有？抽油的磕头虫，饭也没吃上啊，人太多了，市里面人太多了，没吃上饭，我也不知道咋回事啊，不喜欢人多的地方。我刚好昨天还有3个饼嘛，把3个饼吃了，就不饿了。这个地方还挺漂亮的，看到那树叶了吗？红色的。坐这儿吃吧。出城了啊！两边全是这种抽油的磕头虫机器。
这会儿还没找到接水的地方，继续往前骑吧。我要看找有没有村庄啊或者镇子啊才能买得到水。好大一只马儿，马儿，前面还有。这个黑的这么大个吗？这条路漂亮吧？树叶全部都黄了。妞妞，你跑慢点，等等我。这狗让它往下面一放啊，你看它高兴的。快5点钟了，到了5点，天的话就有点凉了，一会儿把衣服穿上。这个路呢是乡道啊，那边呢就是高速啊。今天晚上就在这儿搭帐篷不走了。这是一个水房啊，水房里面太小了，然后也不平，没必要在水房里面住，在外面住挺好，就这块儿。那边是高速。这个乡村道路的话没那么多车啊，今天晚上应该不会太吵。这边呢是玉米地啊，玉米已经全部都收完了。太阳马上就落山了啊，把东西卸下来，我把衣服穿上啊，确实有点冷了。我干什么？